日前，香港教育工作者联会黄楚标中学校长黄景良接受记者专访时表示，香港部分青年参与示威及作出激进暴力行为和香港现阶段的教育制度有关。教育问题主要出在通识科，通识科存在中国现代史教育的薄弱、教材内容的偏颇、师资培训的不足、政府把关的缺位等一系列问题。针对个别学生组织提出开学后罢课，黄景良坚决反对，并呼吁不要让任何政治目的凌驾于教育，不要让校园沦为政治角力场。他认为，由于无需送审，通识科教材内容的编写没有限制，这就害了不少学生，很容易被教材误导，令他们无法全面认识和了解国家。由于通识科的教材呢，现在的制度它是不用送审，也就是说这些教材不用教育局来审批的，所以就出现了这些教材的这种的质量，这种的内容啊，没有教育局的把关，那这个呢就导致学校里面在运用这些教材的时候呢，可能呢就会因为老师个人的一些的立场，或者一些政治对一些政见的不同的看法，他们在应用上面呢可能就没有一个确保。黄景良说，香港回归后，国民教育和爱国主义教育存在缺陷，中国历史课一直没有成为必修课，学生了解国情只能通过通识科。虽然开科的初衷是好的，能培养学生批判性思维，提升思辨能力，但已经将一些具有争议性的社会议题引入教材，采用偏颇的观点表述内地政治和司法体制，甚至将这些题目纳入考试范围，令学生对内地失去信心，这是促使他们参与反修例示威的原因之一。现代中国这个单元里面，其中会有讲到了我们的外交，中国外交，这个中国外交的介绍里面，在这些偏颇的教材里面呢，就把我们国家的发展这种外交呢，就是进行了一种的偏颇的说法，就是一种中国威胁论，也就是所有的外交所有的军队其实都是负面的，都是为了向外扩张。黄景良认为，要改变现状应从多个方面去改变，首先要把通识科的教材内容系统化、统一化，特区政府教育局必须要审批教材。其次，要加强教师师资培训，作为香港特别行政区的教师，应该有国家情怀，这样才能更好地教育下一代。作为教育工作者，本来应该就是应该对自己的国家呢，要有一份的情怀，要有一种国家观念。对准教师啊，对老师的培训里面呢，我们也觉得应该是首先要加强老师对国情的认识，提升国家观念，从而来到了学校，对学生来说呢，我们也非常的认同，就是要加强香港的教育跟内地教育的交流。黄景良希望告诉那些正在街头示威的香港青年，机会是有的，要靠自己去把握，而不是被一些别有用心的人或团体利用，去做无谓的牺牲，断送自己的前途。他希望这些青年理性、理智地看待修例风波，停止暴力行为。